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邓凯文熟。今天我们来自煮火锅熟，现在我们来打开吧，看看里面有什么东西。这边有教你怎样要怎样吃，所以 OK 哦，这样子怎样？OK， 现在这个东西教你怎么吃的。第一个，开全部菜来吃。第二个，放水。第三个，放水，然后第四个就放这个白白色的东西，叫不知道叫什么了，所以，然后第五个，你就盖上，第六个就等它滚 ，OK， 来，现在我们来看，看里面呢，有汤匙、叉子跟筷子。这边有菜，其他的菜，还有很多菜，有四个菜，然后这个就是。这个什么东西都不需要，我们先放这边吧。OK， 我们现在用剪刀开这个菜吧。I'm so excited。OK， 这样子啊。哦，看这个里面了。来，我们放进去吧。哦，它的味道不重哦。有包薯，里面完了。来，我们再开另外一个刀吧，另外一个菜。对不起，哦，好，另外一个包，哦。面，另外一个面不是菜，对不起。这样子，不知道怎样剪哦。哦，里面是酱了面，看到吗？这个面要怎样拿出来？剪深一点。哇，白白的面，冬粉，哦，对，这个是冬粉，冬粉，这个，我的，油，这样危险，你危险啊。哎呀，
它的味道更重哦，香，很香。你之前哦，有一点肮脏。现在我们先放水，对吗？啊，放水，放一点水哈。放一点水，不要放太多，多一点够了。现在我们放一边这个，我们先倒水还是什么啊？哦，先倒水。哦，忘记看错，对不起。现在我们这个，我们放下去，啊，下去，然后我们来放这边吧。OK。来。屁股呢？会哦，我要看，会吗？OK 吗？我觉得有一点热了。OK 吗？等下烤时候，这边有一个洞，盖起来。如果他们如果滚了之后，就会有烟。这样子，空空空。哎呀，一定很慢。现在怎么？现在他们，现在这个已经开始放热了，弄到我的手。呼，现在我们这样子关。呼呼呼，烧到我的手一下。现在我们就要等吧。有一点冷气啊。呼，第一次我们测。来。
等下我们才开。我顶他的眼眼眼，哇！现在可以开了吧 ？OK， 嗯 ，OK， 哇！哇！大家，你们来看一下一下吧。哇！现在我们来开这个吧。没有这么会出烟呢。我要用这个来弄嘞。呀，千呀千呀千呀千，呀千呀千呀千。滚了吗？哦不，烧！呼嘘！有！哇，看它的面，看它的菜，哇！会不会每次烫啊哇？哇！来，我们来听吧。哇！哦，不要再杀了哦，杀了这个两次、三次了哦。又在烧刀。很好吃耶，我们看。I was sharing just me a baby. I was sharing just. 现在我们可以吃了吗？吃啊！啊！那你用这个。哇，我的宝宝也是蛮想吃一下。哎，不知道了。这么好吃？吃。辣还是好吃？等下我怕辣。好吃，好吃，没有想到这好吃啊！辣，那有辣，你吃没有辣，我吃辣。哎，
等一下你喝水把你辣了哦。没有辣，那有辣。辣，辣到猪鸟哦。上来了。好吃，爸爸讲，可是我讲辣。No. No, no, no. 有啊。好，我买了个有呢。你啊？怎么嘞辣？没有辣，我还有很多种。多种。你买多少？20多块。20多块。辣了没有？辣！辣！哦，辣到我。我要吃一下这个，包子很好吃。周末他们不要给我香肠这个。啊，嗯。我没有买香肠。啊！辣！啊啊啊！急了！啊！啊！辣辣辣辣辣！这么辣，辣到啊！真的辣！你看我的脸红红啊，辣到！嗯，哦哦哦哦哦哦！啊啊啊！辣！哦，哎，哦，耶！啊，太辣了！哎呀呀呀呀！呼，很好吃耶。你了，杀了啊！太辣了，大家好吃，可是又辣。啊！
嘴巴也是红的，啦啦啦！啊！啦！吃多一盘。爸，好，谢谢大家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吧。Make sure you like this video and please subscribe and give us big thumbs up. See you next time. Bye. 再见。最好的bye.